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冲动消费啊，买了一辆全新一代300系陆地巡洋舰的 GR Sport 版啊，冲动消费，而且就连这辆车的卖家祝师傅他都特别好奇，他都无法理解为什么我要买这辆车，他觉得我疯了。但实际上，我想跟大家讲，就是我没疯，我头脑清醒得很。这一期我就跟大家讲讲为什么我要买这辆车，以及说它的性能各方面的产品力表现，以及说它至于现在市场层面的一些我的思考和意义，好吧？下面逐步开始讲。第一，我为什么先要买这辆车？当今在中国市场上呢，普遍的趋势是，过去中国汽车的发展速度啊，很可能2-3年就走过国外也许20-30年的这么大的进步的里程，这一点是客观存在的。因此造成一个什么局面，就是当今中国市场上汽车，别管是说在产品力、性价比以及许多绝对的技术方向，都是绝对领先的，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反而也造成什么呢？就是中国汽车市场其实目前这些产品力和价值的表现吧，可能与世界有一些国家和地区是高度脱节的，或者说在世界有一些地区，可能其实他们那里的汽车的需求、汽车的认同，或者说汽车所承载这些工具化属性或者价值等等这些意义，与咱们中国是完全不一样了。就比如说像300系陆地巡洋舰这个车，反正一经上市以来啊，确实在世界市场范围销量是特别火爆，在许多市场的认可度都极其的高啊。所以我就想说，我就想买一个这个车，我就想看看，就是在那些国家和市场，他们目前所认同的这种追捧趋之若鹜的产品，它的产品力到底什么样，或者拿到中国是什么样的。于是我就买了这么一个车，纯粹就是属于说比较好奇，想以这种就是研究的意义来去满足一下。第一点，第二点就是因为我自己呢也是之前200系陆地巡洋舰的车主，反正当时买的时候还是一个顶配国产的这个 4.7 VXR 啊。然后10多年过去了，我也想看看，就是这个300系相比于200系，它有多少实质性的进化。咱们看一眼，拿它作为标尺，看在世界汽车市场范围之内啊，这种普世的汽车的迭代速度到底有多快，跟咱们中国市场作为对比嘛，好吧，所以就买了它。那这样的车型它是什么样的表现呢？先跟大家做一个规格的具体介绍啊。这辆车呢，它是目前300系陆地巡洋舰里边最顶级的规格，是叫做 GR Sport 版。它呢搭载的是一台3.5升或者叫3.4升也可以，如果没有记错，应该是排量3446这么个数，咱们就说3.5吧。3.5升 Twin Turbo 双涡轮增压的 V6 汽油发动机，最大的输出功率415马力，与之匹配的是一台10速的传统自动变速箱。在四驱的结构方面呢，反正也是配备了前中后3个机械式差速锁，以及说低速四驱，外加一大堆的辅助系统，别管是什么坦克掉头啊，什么蠕行系统啊， MTS 多地形选择啊，下坡辅助啊，反正应有尽有，大概就是这样的。所以说这辆车呢，我们也是不光对它进行这个公路性能测试吧，也还对它进行了一些反正不同地形越野体验，一会儿呢再跟大家逐渐去了解，好吧？那咱们下面呢先从性能开始说起，415马力驱动一个反正2. 大几吨的这么个车吧，大家猜猜能跑多少秒破百？反正实测下来结果呢6.4秒。说实话，反正对于这样一个传统燃油驱动的越野车来说，还是挺快的。作为对照呢，之前我自己是有一台2017款的福特的猛禽啊，重量跟它差不多，也是3.5涡轮增压，标称的驱动功率好像比它还大。那辆车6.9秒，它取得6.4秒，相对来说呢，反正也还是挺快的啊，至少以这个传统汽油动力来说是没问题的。再往下，刹车系统表现还是呢受制于越野车比较大的悬挂行程，然后这种相对来说偏重越野的底盘设定，以及说呢是这个反正公路抓地力基础比较一般的这个全地形的轮胎啊，所以反正杀下一个40米的成绩，怎么讲呢？就是绝对成绩不算好，但是反正相对于说它定位来讲吧，我觉得多少也算可以接受，大概就这样的表现。接下来呢，再说一说操控性。按照我们以往测试标准啊，纯越野车，特别是大梁越野车，我们就不上赛道了啊。但是其实这辆车，我想说啊，它在日常驾驶当中底盘的表现还是给了我比较大惊喜的，或者也是我觉得啊，这个300 GR 它目前来说最大优点。
这辆车底盘系统也是比较复杂的，机械结构呢前双叉臂，然后后浮动桥，它呢是带有一个叫做 EKDSS 的系统。EKDSS 什么意思呢？就是相当于说它是一套可以根据不同工况电子调节的一套主动防倾杆系统。它可以在公路上面行驶的时候，比如说拐弯、过弯、并线、跑山的时候，尽量去减少你的侧倾，然后在越野的时候呢，取向相反，最大程度去拉伸你的这个轴交叉幅度，让你本身位置低的车轮呢可以拉得更低，然后说处于压缩状态车轮呢也可以压得更高，以去兼顾公路和越野两种不同取向。除此以外呢，它还带有一个叫 AVS 系统，应该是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也就是说纯粹的在这个竖向的阻尼层面，还能够根据不同的模式进行一些细节的调整。反正总体来讲，为什么我说这是个好底盘呢？确实也是它在舒适性，然后在越野性能以及说是公路的这种至少操控感方面吧，做到比较高度的兼顾。在公路行驶上面呢，或者说整体城市当中这种科恩卡尔不平的，相对来讲吧，反正至少放到舒适模式，我觉得滤震还是挺柔韧的，有一定高级感。当然，确实它不可能那么干脆，因为毕竟它作为这一个大梁车嘛，对吧？它整体的这种说是震动模态，或者说它本身振动器，相比说承载车身它更加复杂。因为大梁的话，相对于车身来说，它还具有悬置，所以可以理解为就是说它的这种振动件更多了，对吧？所以确实不能拿它直接跟那些公路的 SUV 去相比，但相对来说，我觉得表现也不错了。这辆车如果要是在山路上面驾驶的时候呢，能感觉到它本身确实侧倾被抑制的非常好，非常小，所以还是能够给你带来一种比较强的这种说主观上面的稳健感。特别是跟上一代200系陆地巡洋舰相比啊，这辆车开着你会觉得就是大车感小了很多，开着就是总体日常开着比较接近于城市 SUV 的那种感觉了，不像上一代200似的开着完全就是忽悠悠的一个大船一样，绝对不是。包括就连这种说转向手感啊，车身的这种跟随性也是，确实没有完全脱离越野车的基础，但至少就在大梁越野车里边，我觉得还是相当利落的，我为这个结论负责。再往下呢，说越野。越野方面呢 ，EKDSS 系统呢，加上说它本身的悬架基础也是可以最大限度发挥它的作用。悬架行程真的还是相当大的，无论压缩还是拉伸。再与之相配，反正3把差速锁，外加这个低速四驱系统，以及说本身发动机比较强大的功率和扭矩等等这一切，以及说与时速自动变速箱的齿比这些配合下来，反正我至少觉得吧，它应该是目前世界上越野能力最强的那一批车之一了，至少原厂量产状态之下不能说最顶尖，但总体是最出色之一。另外就是不仅仅是说在这种说爬行沙漠可能交叉轴这些工况，就包括你比如说在一些飞跃的路途上也是，它因为本身比较好底盘的这种说减震的效果，它也可以很大程度化解这种动态冲击，让你保持比较强的车轮的贴地性。底盘确实给好评，越野也可以给好评。说完了越野咱们接下来回归公路，讲一讲油耗的表现吧。因为这嘛毕竟也是陆巡全新一代搭载的最新的发动机和变速箱，就是一台代号叫 V35A 的3.5升双涡轮增压发动机配10速的自动挡。这个动力总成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它其实在2017年就已经是上车了，只不过可能第一个版本是搭载于雷克萨斯的 LS500上面，是一个轿车化调教，而之后呢，经过反正一些调教吧，一些设定上面改变呢，又重新的回到这个越野车上面，然后现在在上面去服役。所以总体来讲呢，反正说再新，你想2017年也是7年前的量产技术也没有多新，只是自己跟自己比相对比较新，好吧？下面说说油耗，反正这么一个2.大几吨的车呢，在我们还是城市和高速两种工况，城市分别是包含城市上通路、城市拥堵路、城市红绿灯路和强制停车警信等多种工况混合而成，均速27公里每小时，并且这辆车它并不带有自动启停功能，这种情况之下，它跑得油耗是100公里12升。说实话，我觉得还行，就是作为这么大的一个纯汽油驱动车来说，真的还可以了然后再往下呢，就是这个高速的油耗表现。高速我们也尽量是120公里每小时速度去巡航，然后不开空调、不开暖风，跑下成绩是多少呢？100公里13.1升，也还行反正大概就这样表现。确实不能跟当今咱们中国市场这些更加先进的插电混动车去进行相比，特别是城市工况。但至少作为一个纯燃油动力这样尺寸的车来说，我觉得还是不错的。说完油耗的，说说驾驶性吧。反正整体来讲，就是还是作为纯燃油的动力来说，目前发动机跟变速箱的匹配，我觉得可以算是燃油车里边比较出色的水平了。100分打分的话，我觉得可以给到80分。总体来讲，换挡比较平顺，动力响应比较快，而且发动机扭矩建立也比较的早，比较积极，绝对动力还不错但确实也是放到2024年来讲，就是在当今这么一个电驱动化已经如此普及，今天传统这种燃油驱动的话，你放到中国市场，确实相对来说
还是比较落后了啊。它在很多方面这种驾驶性也是，反正鱼和熊掌不可兼得了，就是这样啊。除此以外呢，比如像什么 NVH 吧 ，NVH 我觉得作为100万级的车来说，这100多万的车啊，还得上购置税，就很一般了。确实不算好，也就那么回事啊。甚至我觉得都别说跟国产，反正现在100多万的车比，就跟国内可能50万的车相比，反正我觉得也都不算好，大概就是这样的表现吧，中等凑合吧，也就这样啊。说完了外边呢，咱们再说说内部。这辆车你从车门打开，看一看这个内饰，你就感觉确实还是很有年代感的。第一就是呢，还是内部以传统的机械按钮来去铺下主要的这些功能。当然，这点反过头来说啊，可能说在那些相对来说不是很发达地区，或者说是一些可能认知比较习惯比较传统这些老炮们来看呢，可能觉得这样反而挺好的，比较符合他们的需求。包括就比如说在越野的时候，可能你也会觉得说这样比较基础的一些比较浅层的这种机械按钮的控制呢，相对来说至少使你用着会更加顺手。所以我觉得就有利有弊吧。当然，确实就是在什么多媒体啊、车机人机交互界面这些方面，我觉得就太落后、太过时了啊！虽然说这辆车因为它是中东版，所以导航系统目前是欠奉的，但即便排除导航，就这个车机界面，我觉得也是真的不光是糙，不光显示效果差，逻辑也是特别的混乱啊！反正确实这些都是绝对缺点。另外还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点，比如说呢，像这个 GR 版本，它呢在副驾的脚下是标配一个灭火器托的，可能也是因为觉得这个 GR 版毕竟是所谓吧。是说一定程度来自于这个达喀尔赛场，对吧？所以说可能他想把这个灭火器的位置作为一种比较仪式感的存在，保留在车内。当然了，可能对于说你副座上下车以及说长途乘坐腿部空间来讲，还会是我觉得有一些侵占的。不仅如此啊，其实这辆车的话，内部总体上我觉得不怎么好，特别是我自己作为一个这个200系的车主来，我现在来看这个300。虽然呢都是目前陆巡系里边的旗舰版，都是最大号的陆巡，但其实200本身尺寸体量非常大，内部空间还是相当宽敞的。但是到300以后呢，就会觉得内部空间特别小，特别拥挤。以我的日常驾驶的坐姿，这个2排基本上反正也就是将将不顶腿啊，这个腿部空间很小。不仅如此，包括说坐垫本身很薄，对于你腿部支撑也不够。就是你如果说你想把这个脚完全往前伸到前排座椅底下，它的坐垫才能将的可能兜住你的大腿。我1.7米的身高前后排，所以就想想这个乘坐还真的是挺差的。包括它的2排座椅也是，当初200系可以放到一个非常大角度的半躺，但现在这辆车也只能是一个轻微的向后俯仰。相对来说就不怎么好了。当然后备箱空间还行啊，如果你要装在行李的话，我觉得还挺能装的。但整体来讲，反正至少说从一个之前200系大陆巡的这种预期来看，300的话，确实我觉得整体车内空间吧小了一个级别都不止。或者说我就感觉就是丰田自从这个 TNGA 这一代产品，觉得不知道为什么车内空间都缩水了，包括凯美瑞什么的，这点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至少我觉得吧，从实用性角度来说，确实不怎么好。因为买这样的车嘛，可能说，哪怕说在国外的一些可能相对比较火爆的市场，可能说都会有那种说相对来说一些长途啊、远行啊、坐人的这种需求的，对吧？所以说这辆车虽然我可以理解它也许一定程度在向着这种公路越野或者说性能方向去进行一些升级的优化，但实际上说牺牲了一些车内空间，确实反正实用性方面或者乘坐舒适性还是打了不少折扣的。就包括是座椅本身也是，对吧？哪怕前排都是又平，然后又硬，然后这个乘坐中心感比较差，包括座椅模型也是，没有什么那种真正比较舒适的那种下陷感。反正这辆车我买了以后吧，也是长途，反正跟同事们一起出去连着开了几天，有公路有越野。反正我是觉得，就哪怕作为一个长途穿越的主车来说，我觉得也一般。当然，作为保障车来说还行，毕竟呢还是有一定的装载空间，尤其2排座椅放倒，对吧？包括本身的性能基础啊，以及说其他这些所谓丰田口碑。当然，到底这车可靠性好与不好啊，咱也不知道啊。另外再补充一点，现在标称得加95号的油了啊，至少对于这个3.5的发动机来说，所以虽然油耗低，但其实不像过去什么92、90甚至90号油随便烧，目前我估计未必能做到啊。大概就这样的表现。最后呢，咱们做一个总结吧。分成几点哈，确实诚然，像这样的车型，咱们今天已经不能拿国内主流同尺寸这些越野车，特别是说采用电驱动化、插电混动、智能化很先进的这些车型，跟它进行一个直接的产品力对比了，因为它确实也是目前根本就不是瞄准像中国咱们这样的市场去存在或者制造的车，对吧？
所以说这方面确实我觉得不能直接去对比，或者你要非直接对比的话，确实啊，在技术或者说绝对性价比上，它已经相当落伍、相当过时了。第一点，但第二点呢，就是在它这辆车本身仍然比较繁盛、追求度、认同感比较高的那些市场上，如果去脑补一下他们的使用环境的话，确实我想说，作为这样一个传统燃油架构的一辆兼顾于越野和穿越和一定豪华这样的越野车来讲，那我觉得啊，确实这个300系的陆地巡洋舰 GR Sport 这辆车，我觉得做的还是比较好的。就是只跟燃油车比的话，做的比较好，比较极致，也比较完善了。另外呢，就是在这辆车定位上，我觉得它其实给我的感觉更像一辆性能车，也就是一辆兼顾公路和越野的一个性能车。反而说它在车内空间、实用性、舒适性这些层面，可能跟之前的200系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在定位上面的差别的。所以测完了全新一代的这个陆巡的旗舰以后啊，确实我的感慨是什么？就是咱们中国这几年发展真的是特别的快，不仅仅是在单纯的汽车领域、汽车市场技术更新迭代很快，包括比如说在这种基础设施啊、这种经济建设呀、其他这些比如说道路条件啊、设施啊、补能体系啊这些方面，都是我觉得日新月异。就是咱们大家可以想想，在几年前，当时200系陆地巡洋舰还是在市场上也非常的受捧，对吧？基本上像天津港一个月的出货量几千台，甚至峰值的时候一个月上万台200系陆巡都是很正常的。但是在今天的300系陆巡，基本上在国内已经无人问津了。我觉得主要的问题是什么？确实就是因为咱们中国啊，在所有方面都快速发展了，因此像这些，比如300系陆巡这样，在世界有些国家可能还算是个顶梁柱产品的存在，它到今天已经完全跟不上中国市场未来这种发展了。所以测完这个车以后，我的感觉就是，我非常期待着啊，在之后咱们中国的汽车能够去逆向出海，能够触达世界汽车市场的各种角落，咱们让这些外国人也能够去深度的体验感受咱们中国汽车靠着新技术、新理念、新架构、新的价值感，给大家带来出行品质的提升。我特别期望看到这一天的广泛存在，未来咱们敬请期待吧。